Hello， 大家好。发芽的土豆不要扔，其实它是一个宝。教你几招，一年能省好多钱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下面跟着视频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像这种发芽的土豆变绿了，咱们不要吃，因为它里面还有大量的毒素。发芽的土豆妙招一，我们把发芽的地方用刀子给它切下来，然后呢，我们把这块发芽的土豆放入到花盆中，把它埋起来。过不了几天，我们这个发芽的土豆呢就会生长出非常多的叶子，我们放到家做一个盆景也是非常好看的。发芽的土豆妙招二，我们还是把它切开，我们来洗一下碗。像这种碗上都是非常多的油渍，我们可以用发芽土豆给它清洗，因为土豆上有很多的淀粉，能把这个油渍呢给它清洗的特别的干净，这样我们可以省去买洗洁精的钱。这样碗里面就不会有油渍，洗的碗也非常的干净。吃我们发芽的土豆也可以清洗油烟机、灶台都非常的方便。发芽的土豆妙用三，咱呢可以把它放到我们家里面的下水道口处，这样呢可以抑制一些蚊虫进入到我们的家中。发芽的土豆妙用五，家里边有汽车的都知道，汽车时间久了啊，前面的前挡风玻璃都会油膜，咱们呢可以用发芽的土豆给它擦一下前挡风玻璃，再用清水清洗一下，咱们的油膜就被去掉了，非常的实用，也非常的省钱，也不用花钱再去专门清理油膜了。同时发芽的土豆如果在农村，您可以把它切成块种到地里边，还能再种出新的土豆。今天以上几个实用的小妙招就分享给大家了，如果您还有更好的发芽土豆小妙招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今天的视频就为大家分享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